冤家牌，然后四号是我的查杀。我想要听三号为什么会发四号查杀，所以三四号两个都先放在我的问号区，因为我不知道他们会不会玩狼发狼，然后做高另外一个队友的身份，所以三四我着重听。八号还说什么三发四狼发狼，哇！天哪！动动啊！动动脑，八号动动脑。三号不要乱玩。天哪！游戏规则在发言。哎呦喂呀！天啊！请问村长是三个字吗 ？No！ 那请问是两个字吗 ？Yes！ 狗屁！它是什么？它是物品吗？是叫玩什么 ？Yes！ Yes！ 蛮酷，啊，好笑。那这个物品是可以装东西的吗？哦，不可以。装东西？你在哪？